放一个新开发的 Telegram，就是飞机陌生人群发私信协议软件啊，会员直接去售后群共享里面下，也可以在这个我们官方的 Top 协议官网上去下载。我现在演示一下它的运行的状态。现在是采集这个群号，根据关键词可以批量的导入多个关键词，批量的采集，也可以导入多个账号批量的运行啊，多线程操作，多线程推信。现在我们看这边统计，这边采集很多了啊，速度还是很快的。我建议大家自己实际操作的时候啊，导入个几十个账号进行群发。视频左边呢是它的一个运行日记，可以看到我们采到了哪些这个跟精准关键词有关的群，然后我们导入这些群号，可以采集它的群成员，速度非常快啊！1小时的话，你可以采集到10万左右个目标群成员，都是和我们这个有关的关键词有关的这个目标的用户。自己做什么行业，做黑五类啊，或者是各个行业，都可以用这种方式去大批量的获取关键词，获取群成员，进行一个拉陌生人，直接拉进群和给陌生人发私信。Telegram 呢，就是这个纸飞机，目前限制并不是很大，封号率大概在80%左右，就是20%左右啊，存活率在80%左右，效果是非常好的啊，适合开拓这个海外引流、海外推广。软件我们提供无水印软件和无水印的视频，需要的代理的话可以联系客服，提供这个无水印的这个给大家，方便大家去转售或者是代销。我们的官网是3w.top 协议的拼音.com， 然后支持这个邀请陌生人拉人进群。让人进群，如果对方设置了一个限制的话，不允许被人拉群呢，就拉不进去。然后我们再设置一下这个发私信广告，看都发成功了啊！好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再见。